乌龟石，龟石位于果乡峪村北约1500米处的路旁，当地人俗称为王八石，是一个纯天然的怪石。这块怪石活灵活现，纹理清秀，就如同人工雕琢的一般，栩栩如生。这块岩石形成于14亿至18亿年前，因地处燕山山脉南侧，出入基岩为中上远古界长城系长洲沟组、石英岩和高于2组白云岩。白云岩主要成分是碳酸钙，久经风雨，钙质风化，故形成各种奇石。这块龟石就是其中一种，它并且还有美丽动人的传说。